在脸书上 po 出了这段影片，看到两个国道员警站在路边，不过其中一名比较年轻的警察当下正在试图制服一名男子，双方不断的拉扯，没有想到仔细看看，另外一个员警居然就在旁边讲电话，迟迟不肯上前支援。影片一出，引发网友热烈讨论。而事后警方坦承，这名打电话的员警执勤方式的确有待精进，现在也已经对他做出处分。两名员警和一名男子站在国道三号上，但是奇怪的是，只有一名年轻员警在试图制服不停挣扎的男子，另一位资深员警在一旁打电话。只见情况越来越失控，年轻员警几乎抓不住，频频发出求救的眼神，但资深员警扒着电话不放，丝毫没有要帮忙的意思。我这样从上看，他好像在喊呢，喊救命。事情发生在24号中午，身穿黑衣的黄姓男子被人发现徒步走在新竹国道三号上，警方到场后，为了防止意外发生，上前阻止，在拉扯的过程当中，被民众发现年轻员警奋力阻止男子的时候，资深的员警却袖手旁观，这样荒谬的画面全被民众给录下，并且 po 上网，还写上“学弟你撑住，我电话请求支援”，立刻引发讨论。网友看到影片之后纷纷留言，真的是猪队友，这学长是在干嘛？表示资深员警毫无作为，真的非常离谱。有问姓警员电话联系家属，学员为防止其意外，阻止其移动，为文员未及时协助学员控制场面，处置作为鲜有失当。警方出面澄清，表示员警其实是在打电话联络男子的家属，也直言员警执勤的方式仍有精进空间，已经做出处分。不过男子才刚准备被护送离开国道，又一头跳下路旁的水池，最后只能请消防分队派员下水，强制将他带上岸就医，所幸最后没有大碍。记者徐志谦新竹报道。